大家好，我是图灵 Python 的 Jack 老师。在上一节当中，我带领大家完成了 Python 解释器的安装，也就意味着我们编写了 Python 程序，已经有它的翻译程序，可以把它翻译成所谓的机器码，让我们的硬件进行执行了。但是呢，我们用什么工具去编写我们的 Python 程序呢？所以我们还需要一个开发工具。这里呢，我们选择使用最流行的 PyCharm 集成开发环境，它可以在官网去下载。同学们，我们可以双击浏览器，它的官网地址呢，我也没有记住，所以我们直接搜索一下，直接打开我们的百度去搜索 PyCharm 官网。大家打开以后啊，其实你要注意，有一些并不是官网，我们注意看的是什么呢？主要是看它的一个地址，看这样的一个地址，它不是，注意不是，包括这个地址呢，它是中文的。中文的是吗？你可以点进去看一下。大家首先要知道，它呢 PyCharm.org 它是一个组织，不是一个商业机构。CN 呢表示是中国，一般国际的一个网址呢，它的 CN 就表示它是中国区的一个网址。好，我们看到点进来是这样子的，对吧？然后这里面其实像是一个说明书，它并不是下载的一个位置，所以它也不是。注意，其实真正的一个下载地址呢，应该是这一个，因为 PyCharm 这个集成开发环境呢，它属于 JetBrains 这家公司的，所以大家其实要注意它的网址是 JetBrains.com。当然，有同学说了，老师，这家公司它是一个商业机构。COM 呢，它表示 company 这个后缀名呢，指的就是商业机构。商业机构它本质的目标是什么？是盈利。一家商业公司呢，肯定是要盈利的，所以也间接告诉了我们 PyCharm 这个工具可能会收费。好，同学们，这样的一个网址就是正确的。我们可以点击上面这一个 PyCharm 适用于数据科学和 Web 开发的 Python IDE， 点击它。此时呢，就跳到这一个网址上了。大家还是要强调的啊，一定不要跳错地方，是这样的一个网址。在这里呢，我们可以找到下载，看看它在哪里呢？在这里 ，download， 所以我们点击 download 就可以下载了。可以看到，同学们，这就是它编写代码的一个界面展示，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漂亮，并且呢 ，JetBrains 呀，它不仅仅只是开发了 PyCharm 这一个工具。非常流行的我们的 Java， 还有很多其他的开发语言呀，它都有对应的工具。好 ，PyCharm 只是我们开发 Python 程序的一个集成开发工具。这家公司是一家商业公司。下载完成以后呢，其实我们可以点击一下看看啊，它会跳到哪里？它会跳到这里来。同学们看到，在这个位置呢，它写着 PyCharm Professional， 这表示专业版。如果我们去下载专业版呢，它只有30天的试用期 ，Free 30 days trial， 只有30天的试用期。30天过了以后呢，你就需要续费了。而且续费的同时，它还要区分个人用户和企业用户，价格是不一样的。具体价格呢，应该是在好像个人用户要便宜一些，在$30每个月左右，注意是美金。那商业用户呢，价格会更高一些。下面还有一个版本呢，是社区版本的，叫 Community Edition。社区版本的功能呢，肯定比专业版本要少很多，但基本功能都是拥有的，并且有一个好处呢，它是免费的。这就是社区版本和专业版本的区别。那我们应该怎么选呢？有同学说了，我钱多，当然可以选择专业版本的，我们就选择专业版本的。同学们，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点击下载了。在这里我就不去下载了，因为已经提前为大家下载好了，在我们提供的开发工具安装目录底下，我们就有一个 PyCharm Professional， 是2024年的，也是很新的一个版本。大家可以直接找到这一个 EXE， 也就是 PyCharm 的安装程序，双击它，
这里再次跟大家强调，这是一个操作型的步骤，希望同学们在观看视频的同时进行对应的同步操作，这样子呢能够确保我们所有的流程都是一样的，而不至于你安装完毕后呢出现一些不太相同的问题。好，同学们，点击试，稍等。好，这个时候出现了向导页面，点击下一步。来，同学们看一下，这里同样呢还是要选择什么？选择路径的问题，对不对啊？你到底要安装到哪个路径底下呢？好，我们可以安装到与 Python 解释器相同的路径下。那我呢就将前面这个最后一个，我习惯性将最后一个目录名称复制一下 ，Ctrl C。好，我去选择地盘 Softwares， 点击它。哎，我发现在此处呢，它自动的把这个后缀名给加上去了，所以我就不需要再去添加一次了。OK， 没问题。那点击下一步，在这里，同学们不要着急啊，不要着急，我们要做一些选择。第一个，要不要创建桌面快捷方式呢？需要创建一下，这样子我们直接在桌面就可以启动 PyCharm 了。另外一个要关联点 .py 文件。因为我们的 Python 程序都是以点 .py 作为结尾的，未来我们只要双击点 .py 文件，就相当于它默认会选择 PyCharm 这个工具给我们打开。更新一下 Path， 也就是我们解释器安装解释器的时候给大家提到过这个环境变量的问题。他说要不要更新一下？如果要更新呢，它就需要添加并目录到 Path 目录底下。这里呢还有一个更新上下文，同学们注意，这个更新呢我们暂时都不选择了。如果未来我们真的需要有一些更新操作呢，我们可以到时候再手动去做。所以更新操作我们就先不选择，只选择创建快捷方式，关联 py 文件，不要选错点击下一步，再点击安装即可。这个时候它就开始安装了，同学们。有没有发现我桌面的左上角多了一个图标？就是这个图标，这是它安装过程当中刚刚创建的图标。在这个安装环节我们要有一点点耐心，稍微等一下它。在这个环节当中，我也不希望大家特别着急去做其他的一些操作，因为如果我们在这个环节出现问题的话，我们要知道它出问题了，并且呢，我们可能要去处理这些问题。但一般情况下，只要你的操作系统一切正常，在安装过程当中也是很少会出现问题的。所以呢，仅仅需要的就是耐心，等着它实现整体的安装。当然，同学们在看这个视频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快速的跳过这个等待的时间，对不对是可以的。好，现在我们应该很快就能够安装完成。由于 PyCharm 它是一个集成开发环境它的整个软件安装需要的容量空间也是非常大的，它的内部的各种文件、动态程序也是非常多的，所以大家会发现这个安装过程确实耗费了我们不少时间，对不对？已经接近尾声了。哇，终于完成了！同学们看 ，PyCharm 安装结束，并且它提示已成功安装到本机。如果我们点击运行呢，
它会帮我们运行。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可以先点击完成，也就意味着软件安装完成了，在桌面已经有我们的 PyCharm 软件图标。这个时候我们双击看看。当然，同学们还记不记得专业版呢？可能要选择试用30天，或者你要去购买它的一个注册码，对不对？所以我们先打开看一下，这是展示的一个界面，正在打开过程当中。Professional 专业版的，给它一点时间啊，它还在启动过程当中。第一次打开可能会要加载很多文件。同学们看到了，在我们打开的时候呢，它给我们提示了，你需要启动30天的试用期吗？或者说你给我需要一个激活码，就你花钱以后会有一个对应的激活码。我们两个都不选，我们直接选择关闭吧。稍等，有一点点卡。我们关闭以后呢，这个时候我们选择第3个选项，就是去激活它。而这种激活呢是永久性的激活，并且我们不需要付费，所以这是给大家的福利。好，点击关闭。确定要关闭吗？确定，关闭掉。同学们，在给大家提供的开发工具安装当中，有一个叫激活码。Windows 系统的激活码，大家双击点击进入，在这个激活码当中呢，其实这里是 JetBrains 的全家桶。在刚才下载过程当中，我跟大家说 JetBrains 有很多的集成开发环境，比如说给 Java 用的 IDEA， 而 PyCharm 呢是给我们 Python 语言用的，这些都是对应软件的激活码。我们需要选择的是 PyCharm， 不要选择错就可。怎么去激活？直接双击它，双击。好，同学们，完成激活了，就这么简单。它给我们提示 success 成功。Now you can enjoy。现在你可以去享用这个 PyCharm 到几年？2099年，够我们目前的时间年限了，对不对？现在才2024年，你可以用到2099年。可能有的同学点击发现，哎，老师，我的显示不是2099年，可能是说2025年或者26年，这个时候你也不用着急，你就先用，等那一天，等到那个时候不能用的时候怎么办呢？把这个 PyCharm 卸载掉，重新再装，重新再激活即可。听懂了吗，同学们？好的，当激活完成以后，我们再次打开 PyCharm， 看看现在告诉我们的页面还需要购买吗？我们给它一点时间，再启动。诶，同学们发现已经进入到了整个 PyCharm 创建项目的过程当中了。也就是说，我们刚才的激活是成功的，恭喜大家已经拥有了专业版的 PyCharm。用这个工具，我们就可以完成 Python 程序的所有学习以及代码的编写。